Hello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欢迎来到 Hanson Porter 的频道。OK，其实我频道在创的最早一个影片就是做这个异想之兆，不知不觉已经过了3个月了，频道也创立3个月了。然后大家可以先看到，我们这一次的异想之兆6星的活动奖励是非常好拿的，打完3次。照着攻略打完3次，就可以拿到全部的奖励了。OK， 这一次的牌组呢，跟上次有一点点不太一样，但基本上还是差不多的概念。白仙翼现影术跟这个盾都是必备的。然后打的方式其实基本上我都是用史内普，因为我们都是贴着王，然后一直打，我觉得不用普攻真的很浪费。但也有人用妙丽啊、水喷、烟火什么，但我自己觉得史内普配这个。咒虐，然后我们的伙伴虽然会一样跟上次一样会死很快，但是一样都会有一些很好的效果。像邓布利多无论是双白仙翼、双盾，然后妙丽之后再补咒虐收头收尾，在后面溃不成形的时候，还是能做一个很好的收头。卡山前期很安全的时候，也可以做很好的输出。对，好，那我们直接来进入我们这个，而且我这一次是直接野牌，而且大家可以注意一件事一进去就可以直接打6星了。不用从3星开始就直接打6星就好了，对，然后前面3、4、5、6的任务全部都会一次解完，所以其实大家可以注意一下，直接打6星就可以了。然后我前面牌组是也懒得换了，然后跟上次一样，不要去叠这个阿瓦达，你如果会叠到阿瓦达，应该说你光叠阿瓦达的这个过程，你就很容易死亡，对，而且就是代表你打的有点太慢了，绝对不可能在他们有个任务的要求是这个8分钟内。要达成的话，一定就是照着我们可能这一套，或者你用水喷烟火之类的，对。然后王其实比较没有技巧，对，就是能卡他，当然尽量卡他。然后其实队友用水牢，我觉得是还蛮不错的，是控得到他的。王我不会再多做一些解释，对。然后其实呢，这个野牌，我们的平均等级我其实打了3次嘛，那第一次甚至还有40等的，平均大概60到70等。那第二次打是66、73、78、84，然后平均起来也是70几，所以其实都不难过。这一场平均起来大概70出而已，对，因为有个60几等的，对，所以其实不会到很难，大家可以就直接尝试6星这样子，因为照着攻略，主要是后面的王冠才会比较有挑战性，对。好，这边呢。就结束小关了，好，然后这边我有打字，然后想说跟大家沟通说，如果有更好的打法的话，可以提出来这样子，那我们就跳过这个打字的这个部分。好，然后我自己这一套是没有再重新配卡的，对。我就是直接这一套到底。好，进王关的时候，其实大家会有默契的分2边，那分2边是好的。我之前打第一次的时候，试着同一边，其实真的会造成他们那个3个人三只蛇旁边没有人的时候，他们会怒吼，就是会很可怕。对，所以我们是分2边3-2这样子，对。然后大家还蛮有默契的，然后左边的好像会靠到很边边去右边的我自己是习惯站这个位置，就是跟上次的攻略一样，2头蛇的中间，然后我们就轮流放盾，然后一直咒虐分身，然后冲攻，然后没血的时候补血，然后轮流放盾，对。然后这一次我其实消影术的用法会用在这个中间的蛇去咬我的时候，对。那其实因为我们站的这个位置，如果是左边的人比较还好，左边的人几乎不会被咬到，因为他们是站在左蛇在靠更左边的位置，等一下会给大家看。那我们这边的人其实很容易被中蛇给吃掉，但是本来就应该要有人被吃，你要救人1次跟被吃被救1次，才能够就是解完这个任务这样子，对，好。那所以其实这一关，大家看到异想之兆来说，我们其实重点就团结点嘛。大家有的时候会看到一些东西会跑，然后那个火灰蛇出来的时候会吓到。然后火灰蛇我之前有试过带爆炸，但是效果不太好。发现当3个人都是普攻的时候，火灰蛇死的速度很快。所以爆炸虽然是很好的东西，但是其实反而效益不大。我就宁愿拿去做别的事情这样子。对，你看这个时候火灰蛇会出来，其实蛮痛的，但是因为我们有盾。所以其实然后还有我们是普攻流，大家打猪六应该也知道，我们会用普攻，就是因为我们可以快速的清掉那些具有伤害性的小怪，然后这种东西最好是稍微闪一下，对。好，还有那个喷泉很可爱，这个新的喷泉，你站在上面你会一直飞高高，也蛮好玩的。大家如果太无聊可以去玩一下这样。
对，然后基本上我们就是这样贴着，然后用盾去保护自己。然后也是有人带爆炸，我就觉得大家队友可以就是轮流带不同的东西，也都蛮好的。对，但是我们安全一点的话，我们基本上盾呢，现影术我觉得是必备的。好，这个中蛇它会有个提醒，我们就是没有拉开的话就会变酱，我们就被吃掉。好，大家来看一下这边哦，这一次给大家讲的重点就是这个是被救的。好，你看我们被救的时候，只有一个队友在帮我们了，我们3个人被吃，只有1个人帮我们。然后他只丢了一个烟花跟，而且他的妙丽跟一些普攻，我们就被救回来了。所以这个救人是蛮重要的，大家可以尝试去救，因为他救人的要求没有到很高。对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换到左边，左路通常都是站现在这个位置。对，所以这个位置是完全不会被几乎不会被中蛇吃到，被他要咬的时候就往外直接用走的就好了，不一定要现影术。然后我们那个时候刚右边打完，现在就打左边，然后其实就会蛮顺畅的。然后之后中间就是试着集合大家，这个我就直接用盾挡住，虽然还是会有些伤害，但是都还撑得过去。对，我就尽量集合大家，但是因为也没有办法。就是毕竟是野牌嘛，所以我们就尽量。不过也是蛮顺利的就通关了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跑掉蛇的这个方法。刚刚是被蛇抓住嘛，就解一个任务了啊。然后现在跑掉蛇的。好，那因为我总共就是打这3场，我任务就全部解完了。我就是给大家看这3场的平均等级，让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对，应该是不会秀到他们的名字。好。然后这一场，大家的平均等级有看到，然后再下一场是我的打的第1场，那一场打得最辛苦。那个时候有去，就是有稍微做一下沟通，因为那个时候我自己也还不熟悉，而且也不知道有中蛇的这个打得比较辛苦一点，但是也是顺利通关。可以看这个平均等级，有40几等的。对，我们是打了8分钟。好，再来最后一场是我刚刚说逃开的那一场。逃开的这一场呢，自己就会留一点肺然后逃开，你看他中蛇打开嘴之后，我就直接现影术开，就可以用走掉了。然后队友当然就被抓了，因为我们右队站的位置是一定会被抓的，除非你有用现影术。然后我们就看到闪一下招，闪一下喷泉，那个喷泉被喷到你真的会动不了，所以真的不要被喷泉喷到。然后我就给他一个咒虐之后，他就放出来了。其实蛮好救人的这样就解完那个救人的任务了。刚刚被救嘛，现在救人的任务也解完了。然后我们就开始继续集火我们的右蛇，对，然后就是很轻松的就把右蛇打掉。这是我3场都野牌，然后就是除了第1场辛苦一点，再来这2场都是直接，这是我的第3场嘛，就是一玩就直接玩6星，然后连玩3场，然后任务就解完。对，我就是相信大家也可以，就是我这样子示范下来的话，大家如果有什么疑问呢，或者什么新的打法我们都可以再讨论，或者是有什么觉得我可能没遇到危险的状况，可能运气比较好，对，我们也可以再讨论，我也可以在一起研究，或者是要陪打也可以。对，因为我自己是3场都蛮顺利的，所以就是也希望大家也可以这么顺利的，就是通完这次的任务。对，这一次的蛇好像就比较轻松一点，对。但第1场打的是蛮辛苦的，我发现其实大家好像学习的速度也都蛮快。对，好，然后右蛇基本上他会出的招就是这个很大量的这个小圈要闪以外，就是那个很大条的，但是我们都有这个盾，所以可以去做一个蛮好的应变。对，然后大家就是如果是野牌的话，大家也可以注意队友有放盾，你就是去贴他的盾，然后不要把自己的盾浪费掉，这样子就是要轮流丢。然后站位的话，我们就说左路站这边，右路前面有讲到。对，所以大家可以习惯一下，你就自己很自助的分左右，然后这样子大家的默契就会在战斗中慢慢的培养起来。也就祝大家顺利啦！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然后就是刚好是把3个任务解完的部分都有放上来，让大家看到了。对，所以呢，就是今天影片到这边，喜欢记得帮我分享出去，给还没有打这个异想之兆的朋友，大家不要太担心，这一次没有那么的可怕。对，好，那就祝大家加油！记得订阅、按赞、追踪我的频道，把影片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Welcome to Hogwarts!